首先，碗中放入50克黄油、40克白糖、60克低筋面粉，抓拌至黄油完全融化，再揉成一个光滑的面团。再团成小圆球，取一张硅油纸，找一个平整的模具，按压一下。全部做好，放入冰箱冷冻15分钟。锅中放入黄油50克、白糖5克，加一点盐、牛奶100克，搅拌至黄油完全融化，加低筋面粉60克。搅拌至面粉完全凝固晾凉，分两次加入2个鸡蛋，继续搅拌均匀，搅拌成粘稠的面糊就可以了，再装入裱花袋，像视频中的手法挤在烤盘上，表面再放上5枚冷冻好的酥皮，烤箱提前预热5分钟，烤好出炉，是不是很有食欲呀？碗中倒入奶油加适量的白糖，用中低速打发至有明显的纹路，晾凉的泡芙用筷子扎一个洞，再挤入奶油，全部做好就可以吃了，喜欢吃脆皮泡芙的就试做吧，感谢大家的支持。